现在步下礼车的呢，是今年入围的大赢家宪哥、Kid 还有坤达，三个人以综艺玩很大入围了艺志级实境节目主持人奖，后面还有入围艺志级实境节目奖的综艺玩很大及来吧营业中的好看娱乐制作团队。节目虽然迈入第九年了，不过内容上是持续不断的创新，一直是台湾最具人气的节目。预祝三位跟团队都能获奖，挥挥手，木木也来。哎呦，哇塞！综艺玩很大，哇！啊，木木，木木也来了。来，宪哥、Kid、坤达，还有陆西派，跟大家打个招呼。哎，我们所有综艺玩很大的好朋友们，大家好！哇！还有木木，超可爱的。Kid 来，好，木木。大家好，我是 Kid， 这是我的儿子木木。好可爱。我是吴宗宪，这是我的儿子陆西派。大家好，没有办法抱在手上啦，太重了。我还穿。大家好，我是坤达。耶！哎，节目迈入第九年，九周年真的是非常不容易。宪哥迈到第九年还愿意跟大家卖命，有没有什么东西是支持你走到现在的关键？支持我走到现在的一个原因就是观众朋友，这个有点场面化啊。另外一个角度，也就是说我已经成为观主了。所以不用那么辛苦，好吧？是是是。然后呢，今天人家带儿子，我也决定带儿子。不过这个儿子突然间穿起这个厨师的衣服，我介绍一下。我刚刚其实已经陪姐姐走过，风有点大，风有点大。刚刚已经陪姐姐走过一次了，不过我现在是老唐牛肉面第三代传人。哇的身份，衣服出现，对对，没错。你等一下可以多付一笔钱，把名字加过来。压力最大应该是达达了。哎，他第一次入围，希望今天也是他第一次得奖。希望呢，今天可以拿奖拿很大，对不对？今天也是 Kid 的第一次带小朋友出现在这个地方，哎，对不对？来来，要不要把这个奖项，如果拿到之后跟木木分享？要，一定要，这就是带他来的重点呐。哎呦，就希望他可以就是带给我们一些福气。木生金，哦，哇塞，好会哦！木生金，木生金，五行啊，五行啊，生出一座金钟奖这样。哇，很厉害，很懂，很懂哈。那坤达有没有什么话？是家燕有给你祝福吗？今天我出门的时候，我老婆就把她那两座拿到我手上，说：“你拿拿看重量。”沾沾喜气，你就放一下。OK， 好，我知道了。感受一下，好不好？感受一下。除了这个以外，好不好？那个家燕应该在家里看我们的节目，对不对？啊，看我们颁奖典礼，家燕加油，给我一个小坤达，好不好？200万，200万，200万，好不好？200万就200，不，怎样？别人生小孩关我什么事啊？对，好，谢谢，恭喜你们入围，也祝福你们得奖，综艺玩很大，继续玩很大，谢谢，谢谢，谢谢，来，里面请，里面请，里面请。